这游街的时候被扒了衣服，这算什么？皇帝的新衣，太丢人。哎，三公主消消气啊！来，扒个橙子吃。扒橙子，晦气。扒个香蕉。好。我说少娟，你幸好是用腿走的，我给你一匹马，你是不是还得拖着我走完整个大街啊？我以后再也不想看到你这只香，你这个人了。少城主，这什么呀？现在身为少城主，要主动帮城主分担政务。不是少城主就没有个实习期吗？一上来就这么多工作，我压力很大的。少城主游街当众脱衣罔顾，这是公文，这就是八卦杂志。都是瞎写的，看了生气就别看了。别看了，少君可得听好了。少城主游街，当众脱衣，罔顾祖宗之礼法，不知羞耻，不堪入目，更是与少君当街嬉戏打闹追逐，将闺房之乐置于大街之上，引人唾弃。念得掷地有声，仿佛上面写的不是他一样。哇！哎呦，让是我们少的。让我再也不想看到你了。金威猛山山匪骚扰商队，少城主因率领护城军侨。这什么跟什么呀？要去你去，我可不去。这是我房间，要走也是你走吧。